最近对于在美华人乃至全体海外华人来说，好消息是一件接着一件。就在昨日，美国大使馆突然再次放宽回国政策，并且这次的开放程度可以说是疫情以来空前未有的。废话不多说，咱们快来看一看这次最新回国政策的更新，分别是关于出发前的检测要求、关于检测机构的要求以及相应的申请健康码的调整、回国航班的要求以及新冠肺炎康复申请回国的要求等方面。行前检测，本次新规取消了出发前的12小时抗原检测，仅需所有搭乘自美赴华航班人员在登机前48小时内进行双核酸检测，并且第二次必须在登机前24小时内完成。同时，双核酸检测还要做到平行检测交叉验证，即在不同的检测机构采用两种不同试剂，两次采样间隔24小时以上。例如您的离美航班值机日期为当地时间7月10号，两次核酸检测时间要求如下：第一次采样时间为7月8号，第二次的采样时间为7月9号，且需选择不同的检测机构使用不同的检测试剂。虽然依旧要求在两个不同的检测机构进行检测，但驻美大使馆取消了指定检测机构的规则，而是改为所有美国境内合法检测机构，一般而言也就是具备 CLIA 资质的机构出具的核酸检测证明均可接受。检测报告应包含个人姓名、出生日期、采样时间、报告出具时间、检测机构可供查阅的联系方式等具体信息。这下大家对于检测机构的选择便简单了许多，只需要登录 CDC 相关页面搜索具有 CLIA 证书的实验室即可。小编随手一搜，以华人居多的洛杉矶为例，大概就有上千家拥有该证书的检测实验室或者诊所。对于登机前健康码的申请，自然也做了相应的简化，大家只需要提供双核酸检测报告、离境赴华航线的机票或行程单以及有效旅行证件即可。而对于曾经得过新冠肺炎的回国旅客，大使馆要求康复者痊愈后14天即可申请健康码回国，密接者也就是核酸检测为不确定的，在5天后可再申请健康码回国。除了以上关于行前准备的政策放宽，这次最令人兴奋的改变就是取消赴华直航要求，在有直飞航班的情况下也允许转机回国。在大使馆放出的最新文件最后一条是关于航班中转问题的，文中指出，涉及中转的原则上应在始发地、中转地分别进行检测，并分别申领健康码。美航线机场检测机构众多，具体情况各异，请赴华人员综合分析研判，审慎评估各类赴华方案，以免航行延误。前几天大家还都认为驻美使馆不会开放转机，毕竟相较于其他国家来说，美国的赴华直飞航班不算少，但现在此规定一出，算是尘埃落地，美国的赴华航线正式开放转机回国了。除了现有的几条直飞航线依旧是最热门的回国路线外，小编上网搜集了下，从以下几个国家转机预计也会成为不错的选择。首先就是从新加坡转机，先前英国等没有直飞航班国家的华人们回国时，有不少人会选择从新加坡转机回国，入境签证容易申请，停留时间也从过去的5天变成现在的2到3天，并且入境新加坡后不需要隔离。同时，新加坡还是一个华人国家，很多当地华人都会说国语，对于很多英语不是特别好的乘客们来说，转机体验会更加的好。其次便是泰国转机，首先驻泰使馆允许第三方国家从泰国转机回国，并且完全可以直接入境。从泰国回国还是一个综合性价比很高的路线，因为泰国落地签证不像是新加坡有96个小时的离境限制，所以大家可以在泰国停留的时间更长些。如果时间宽裕或者说不是特别着急回国的小伙伴，可以从泰国转机，在泰国悠闲的玩上几天再回国。泰国的回国政策也比较宽松，完成起飞前的双检测即可。最后就是从日韩转机，从日本和韩国转机的话，同样也是需要入境的，因为不管是日本、韩国还是刚刚提到的新加坡、泰国，都不具备在机场中转检疫的条件，所以必须入境。而日本和韩国在入境签证这块优势并没有前两者大，如果从日本和韩国转机需要申请签证，签证批复后方可出行。但是有两个优势颇具吸引力，首先就是回国航班多，价格便宜，其次就是入境日韩后无需隔离，可直接活动。好啦，以上就是关于此次政策放宽的所有解读，希望能给将要回国的观众朋友们带来帮助。
同时也预祝所有人的回国路顺顺利利，畅通无阻。如果您喜欢本期视频，请关注、点赞并分享，下载 APP 解锁更多功能。我们下期再见哦。